為探討數字經濟發展新趨勢，澳門國際發展促進會於3月8日下午3時在新豪豐酒店17樓舉辦探索全新支付機遇交流會。會議聚焦加密貨幣錢包及數字貨幣交易平台之應用，吸引金融、科技界人士及學者參與。主辦單位呼籲政府借鑒鄰近地區經驗，完善本地金融法律框架，助力澳門數字經濟多元化發展。澳門國際發展促進會會長余耀雄指出，全球多國已廣泛應用數字貨幣交易平台處理商貿及跨境支付，唯澳門目前仍主要依賴傳統銀行結算，導致匯款審查程序冗長。鄰近地區近年積極推動加密貨幣錢包等創新項目，不僅降低商戶交易成本，更有效解決跨境資金轉移難題，大幅提升資金流轉效率，並建議政府參考香港、新加坡等地案例，修訂金融法規以適應新型支付技術。期望澳門在完善法律之餘，透過政策扶持及技術合作，加速相關平台落地應用，為經濟適度多元注入動力。香港報 BTech 創辦人陳義希展示其研發的加密貨幣錢包 T+ Wallet 以及 T+ Wallet 的新功能，可連接全球最大型去中心化區塊鏈金融平台，以極低手續費將加密資產與大型平台對接，使用者能在日常生活中使用隨手應用加密貨幣。